果是为老爸，一个用检测手段发现身边看不见的危害的杭州普通家长。我2012年演员马伊琍在微博发布消息称，女儿吃了鳕鱼后莫名其妙拉出一堆油，后发现原来是超市用油鱼冒充了鳕鱼来售卖。当时这个事情也火了一阵，时隔6年多，现在超市里还有卖假鳕鱼吗？我在杭州的几家大型超市里购买了五款鳕鱼，送到浙江省检验检疫科学技术研究院分析 DNA 验明正身检测机构，浙江省检验检疫科学技术研究院，检测费6000加样品费388等于6388元。检测结果，好消息是这次的鉴定结果中并没有发现鱿鱼，坏消息是五款中有3款是假鳕鱼，是用心灵状血冒充的。虽然不会像吃鱿鱼一样拉肚子菊花流油，却也是如假包换的冒牌货。心灵状血横切面一般小于手掌，玉皮颜色较浅，鳞片较大，呈直云的网格状。按照中国出入境检验检疫行业标准 SNT 3589.7 到2013中的规定，鳕鱼主要指鳕形目下的鳕科和无须鳕科的鱼类。这个范围已经非常宽泛了，但这个心灵状鳕却是属了鳕科，根本不能算作是鳕鱼。但我们购买的样品包装上却赫然写着鳕鱼切片、冻鳕鱼块，尤其是四号产品，加了个商标，换了个独立包装，起了个新名字水鳕鱼，竟摇身一变卖到了33块钱一斤。也有人也把鱿鱼或长尾鳕称作水鳕鱼，所以大家购买鳕鱼时，不要看五花八门的商品名，太不靠谱，要看配料表以及后面一长串的英文字母，也就是拉丁名称，这才是各种鱼的唯一专属 ID。 顺便吐槽下水鳕鱼这个名字起的也太不走心了吧，市面上鳕鱼品类太多，如果按地域选，买太平洋、大西洋、新西兰、阿拉斯加、挪威还是法国的，如果按形状选，买圆鳕、扁鳕、狭鳕、无须鳕、长尾鳕还是细鳞状鳕，如果按价格选，买十几元、几十元还是上百元一斤的。别急，为老爸这就叫你辨别真假鳕鱼。如何分辨真假鳕鱼，先上一张总结图。我们普遍意义上认可的是大西洋鳕鱼，也是为老爸最推荐的一种，营养丰富，是宝宝辅食的优选，认准这个准没错。此外同样是真鳕鱼，都还有太平洋鳕鱼、格陵兰鳕鱼、阿拉斯加狭鳕，但这3种因价格、产量、口味等因素，相比较大西洋鳕鱼就差了一截了。从营养角度上来说，上图中的银鳕和扁鳕类虽然不是真鳕鱼，只是名字上带了个鳕鱼字眼，但还是可以食用的。这几种鱼本身的营养较丰富，口感也不错，由于是妥妥的假鳕鱼，一次吃太多还会导致腹泻、腹痛、菊花流油，甚至是肠胃痉挛。下面咱们分别来说说这几类。一、鳕鱼 SNT 3589.7 到2013中规定，鳕鱼主要是指鳕形目下的鳕科和无须鳕科鱼类，但我们一般认为鳕形目鳕科鳕属的鳕鱼才是真正的鳕鱼，所以大西洋鳕鱼、太平洋鳕鱼和格陵兰鳕鱼才能称得上是传统意义上的鳕鱼。大西洋鳕鱼也叫挪威北极鳕鱼，是市场上最著名也是欧美国家最认可的鳕鱼，曾引发英国冰岛鳕鱼战争的就是它。它鱼鳞细腻，鱼皮上有斑纹，并且有一条很明显的白线，由于过度捕捞，目前大西洋鳕鱼产量下滑较快，市场价格也比较贵。这种鳕鱼不仅高蛋白低脂肪，而且富含多种营养素，适合各类人群食用，也是宝宝辅食的优选。为老爸提醒大家，大西洋鳕鱼的脂肪含量很低，一般不会超过 1%，所以肉质会有点柴。太平洋鳕鱼在国内也叫做大头鱼、大头星、卧国黄、渤海等，产量较高，由于味道寡淡，
口感粗糙，市场需求量较小，价格也相对便宜，仅为10-15元每斤。格陵兰鳕鱼产量很小，分布区域比较狭窄，仅在格陵兰岛周边海域出产，市场上非常罕见。阿拉斯加狭鳕已属于鳕形目鳕科鳕属，这种鳕鱼高产廉价，肯德基和麦当劳的鳕鱼产品，还有鳕鱼饼和蟹肉棒，种的鱼泥用的大多是这种鱼。它也是潮汐族人最喜爱的名态鱼，因跟大西洋鳕鱼长得很像，所以购买时一定要擦亮双眼，别花了冤枉钱。二、常见的沾边的鳕鱼，这些鳕鱼按照标准 SNT3589.7-2013 都可以算作是鳕鱼，毕竟都是鳕科和无须鳕科的，但是却不能跟广受认可的大西洋鳕鱼相提并论，价格也相对便宜。三、不沾边的黑鳕、银鳕和扁鳕，这类鱼的肉质比较白，日本人给起名银鳕鱼，后来这种叫法就传到了中国，现在也被叫做黑鳕，其实就是游行目的裸盖鱼，跟鳕鱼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裸盖鱼横切面有明显纹路，并且有红棕色线条，鱼皮呈灰至黑色，鱼鳞细腻，不过因为口感滑嫩，味道鲜美，营养价值也还不错，在市场上成为了一种高端鱼类，售价也比大西洋鳕鱼高出很多。还有一类鱼被叫做法国银鳕鱼、智利海鲈鱼和南极鳕鱼，实则是犬牙鱼，分为以下两个品种。犬牙鱼横切面至少大过手掌，肉质白嫩，鱼皮一般呈黑色，鱼鳞比裸盖鱼大。为了跟裸盖鱼区分，香港食物安全中心发布的鳕鱼标志指引中，允许对犬牙鱼标注白鳕鱼，虽然其在营养价值稍逊色于裸盖鱼，但由于捕捞量被严格管控，所以价格跟裸盖鱼差不多，甚至稍高于裸盖鱼。裸盖鱼和犬牙鱼之所以肉质滑嫩鲜美，是因为脂肪含量较高，建议每周最多食用两次，如作为宝宝辅食，每周一次即可。狭鳞幽蝶又叫做扁鳕、比目鱼，也跟鳕鱼完全沾不上边，但营养价值也不错。这种鱼体型较大，价格又高，所以都是切成薄片售卖。它的横切面呈椭圆形，鱼肉较白，鱼皮只有一侧呈深棕色，鱼鳞细腻，因其外观特殊，跟以上的鱼类相比好辨认一些。四、鱿鱼。最后来说说我们开篇说的买伊利曝光的那个假鳕鱼鱿鱼。为了买鱿鱼，商家也是煞费苦心，于是他被赋予了很多名字，圆鳕鱼、龙鳕鱼、水鳕鱼、黄鳕鱼、马家鳕、黑皮鱼、白玉豚、玉梭鱼、白金枪、泉水鱼、牛鱿鱼、辣鱿鱼。上图这两种就是我们常说的鱿鱼，横切面一般不会超过手掌，表面有厚厚一层油而泛黄，肉质粗糙，含有 20% 以上的蛇精毒素，也就是蜡质，这种物质是不能被消化吸收的，所以一次吃太多就会导致腹泻、腹痛、菊花流油，甚至是肠胃痉挛。有些国家是允许销售的，但要注明食用量及危害，还有一些国家干脆禁止销售，只用来提取工业润滑剂。我国目前还没有对鱿鱼进行管控，所以才会经常发生以片状或块状的形式冒充其他鱼类售卖的情况，甚至是冒充成大西洋鳕鱼。不过现在市面上比较少见了，但购买时还是要保持警惕，以防万一。如何购买鳕鱼？虽然这次检测中没有发现鱿鱼，但是假鳕鱼仍然广泛存在。实话说，在研究真假鳕鱼时，我也混乱过，鳕鱼市场欺骗的问题虽然逐渐减少，但命名混乱的问题一直存在。这么多长的野象、名字野象的鳕鱼，在市场命名如此混乱的情况下，知情权显得额外重要。希望这个问题能早日解决，让大家可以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的购买鳕鱼。最后，买大西洋鳕鱼，按照下面三步走，基本不会出错。最好买带有商标和独立包装的，尽量不买散装的。
不要贪图便宜。看鱼的外观初步判断，大西洋鳕鱼鱼肉颜色较白，鱼鳞细腻，鱼皮上有斑纹，并且有一条很明显的白线。看配料表，确认鱼的种类，尤其是拉丁名字 Guide Small Sword。 我是魏老爸，一个用检测手段发现身边看不见的危害的杭州普通家长。如果你想关于我的故事，欢迎的，看完你会觉得相见恨晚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